多亏了你指路，我才能喝到这么不错的大红袍。绿茶。你说谁是绿茶？这是龙井，龙井是绿茶。是吗？原来是绿茶。聪明的女生。刚刚忘了自我介绍，我是南商行的客户经理思清。如果你要办理贷款、信用卡、ETC 或者购买理财产品，都可以联系我。方便的话加下微信。银行的职员不都是要求晚发吗？那就请敬业一点。抱歉，我们打工人生活压力大，难免会脱发。大红袍的确可以防秃、抗衰。这位先生，你骂谁秃呢？